苦力奇吧，今天喝一个俄罗斯散喽伏特加，就来这么高。今天的菜系是来自俄罗斯的边角料阿库勒塞，雷霆嘎巴。行，我看前两天你又出门消费了，你总去他家吃火锅，贵不贵呀？不贵，我用美团团购团，吃一顿火锅能省70-80呢。而且团小吃、咖啡、奶茶9块9就够了，新客还能领8元券。在美团搜索美味222或点评论区链接就能团，吃喝玩乐全都有，不用就亏了。美团团购，店好多，省好多。玩回来。故事呢？这比赛无情哈拉少，妈妈。